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就带大家看一下狗子们眼中的世界是什么样的。这是今天的摄影师，他的名字叫圆滚滚，是我家其中一条狗子。首先，他过来给我们家的另外一条狗打了一个招呼。这边拴着的是来福，来福为什么要拴起来？因为它也会越狱。我们家有2条狗会越狱，一条是这个摄影师圆滚滚，另外一条就是来福。圆滚滚为什么能放呢？因为他自己知道出去，然后也知道回来，而且这个时间不会太久。来福不能放的原因是因为他出去了以后就不知道回家，而且不愿意回家。我们这边偷狗的比较多，所以说为了他那个狗命着想，就给他拴起来的时间比较长一点。今天这个圆滚滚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当了摄影师的原因，跟以前有点不一样。不一样在哪啊？以前解开的第一时间跳墙就走了，今天没有跳墙出去，没有马上跳墙出去，一直在院子里面转来转去。我家的院子大家都很熟悉了，因为大家每天都看。我今天想让他早点出去，今天不出去了，奇奇怪怪。然后他接着在院子里巡视。这个时候我应该是把狗蛋给解开了，狗蛋也是下午的时候要解开，在院子里跑跑，就当放风了。狗蛋解开了以后，就走到这外边来了，到了来福的狗屋周围。这个时候我站在旁边看，因为来福跟狗蛋他2个会打架，我看他2个打不打。今天这情况也是有点不对的，所以我想来想去，最后又把狗蛋给拉回来拴上了。不是我不想放它了，实在是这个架势有点不对。以前来福都是认怂的，今天来福好像他不怎么想认怂。我感觉好像把狗蛋解开不合适啊，所以说我想来想去又把它拉回去拴起来了。这边我把狗蛋再去拴起来，然后圆滚滚就跑去找来福了。来福还是缺着一个脚在这里蹦跶，不知道圆滚滚是不是在骗这个来福，安慰他一下。完了以后又在这个院子里面东瞅瞅西看看，反正就是不出去。不知道为什么以前放开他可不这样啊，放开他恨不得马上就出去，秒都不想在院子里多待。今天真是奇了怪了，放开他这么久了还没出去。最后我忍不住了，当着他的面跑出去了。终于他在这里又转悠了一下，按耐不住了，准备要出去了。一眼就看见了守在外面的我。接下来就是他自己在外面干什么吧。视频有点长，喜欢看的朋友可以慢慢的观看，比较着急的朋友也可以加速观看，看看他每天出门都干了些啥，碰到了几条狗，去了哪些地方。